大家好，我是大野猪。本期要说的是新人朋友如何快速打造总门队伍，从而打通深渊，以及对于这些问题的解答，希望对大家有帮助。先祝所有点赞的朋友出角色，祝所有投币的朋友出角色和专武，祝所有三连加关注的朋友直接满命满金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没关注的朋友可以点下关注，有原神问题可以问我。首先，主流总门是草系和水系触发反应产生草种子，接着雷系触发草种子，从而造成伤害。所以新人前期草系水系角色只需要堆充能，无需精通，雷系角色堆精通加角色和武器等级。不过草神是需要加精通的，甚至雷系角色的天赋也是可以不加的，从而为新人朋友们节省很多的资源。接着没有九旗人怎么办？可以用神子雷神代替，都没有可以用下面四位角色。雷泽可以用一技能和大招普攻触发，北斗也可以用大招和一技能触发，丽莎的话则需要重击。然后是没有草神怎么办？可以用其他草系角色来代替，缇娜里可能有些不适合。关于草主和海参的攻略，在我的主页搜索一下就可以看到了。接着是关于瑶瑶的培养推荐，武器黑鹰枪，没有满命的情况下，天赋加个三四级就可以了，普攻不用加。瑶瑶零命就值得培养，有一命的话最好。主词条生命，副词条充能优先。为什么要带千言套？因为可以给队友提供攻击力加成，哪怕是草神攻击力也是有点用的。然后是草神国家队中的行秋，可以用夜兰代替吗？可以是可以的，但是夜兰最好还是给雷神萧公胡桃。另外芭芭拉和星海也可以代替行秋的位置，不过这个队伍的输出手法就不一样了，伤害会下降。使用芭芭拉和星海以后，战场角色就变成了他们两位，由于两位的攻击力不是太高，所以只能靠草种子的反应来打伤害。而选择行秋夜兰的话，由于他们两位都是副 C， 造成的伤害都非常的高，这样一来就可以在草种子的基础上再多打伤害。我使用这个配对打这次的深渊，基本上每间一分钟左右就搞定了。而且第二层由于我瑶瑶的血量很高，加血很快，两个怪物根本就没有办法秒我，我可以用瑶瑶直接战场不闪避跟他们硬扛。第三间的 boss 根本就没有办法在这个队伍面前隐身，隐身了直接用反应把他打出来，一顿狂揍啊，一分钟之内就解决了。新人朋友加入总门绝对是最快打通深渊的方法，总门欢迎您。最后祝大家万事如意，我每天都会分享各种原神资讯、原石福利、攻略教学，大家可以点个关注，每天看看以免错过哦。